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小解说员张宣成。我今天要介绍的植物是铜钱草。请问大家有看过铜钱草吗？铜钱草有像圆币一样的叶子，像香菇一样的体型，所以又名圆币草、香菇草。原产于南美洲，在海拔3000公尺以下的山路、树荫下，只要是阴暗潮湿的地方，就可以发现它的踪影。铜钱草，平水性水生植物，茎细长，叶有波浪圆，开花季节为夏秋季。铜钱草可以放置于盆栽或水池旁观赏。铜钱草也可以食用，根、茎、叶皆可作为蔬菜料理。铜钱草也可以当作中药材来顾肠。小小解说员张宣成解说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